好，再看这个老公哦，只因为打呼声音太大，竟然被老婆狠狠的咬了好几口。这是在基隆一家直面店的老板，他打呼的声音很大，没有想到小他16岁的中国籍太太就狠咬他的手臂好几口。到了现在，这个淤青还清晰可见。那么妻子还扬言要控告这个老公家暴，双方因此决定离婚了。不过男子说，太太的问题还不止这一点哦。去年7月透过仲介结婚之后，来台湾2次，共60天，家里面现金金饰就不见了数十万。他怀疑太太早有预谋。大婚姻对伊来讲是一个足大的。 我就算衰了啊，我啦。不想再多说什么，尤先生伸出右手臂，好几口咬痕依稀可见。这都是他才24岁的中国籍配偶高姓女子咬伤的，只因为他睡觉时打呼声太大了。好时间呢，哇，给你夹几下下咧？渐渐啊，你夹几下下呢？你就夹出大力呢？一直讲调岗，还让你困呢，相处应该不是这样相处的啦。 尤先生指控中国籍配偶不止咬他，还曾经拿水杯攻击他后脑，用膝盖踹他。忍无可忍下，决定离婚。但尤先生怀疑鼾声太大被妻子打，其实是预谋，因为妻子偷窃家中财物。是啊，还说足怪啦，啊，尾欠钱转去以后，变到讲咱是讲伊做了唔对。 原谅伊1摆尾啊，第二摆搁较凶，哇，卡来手来。40岁的尤先生从事制面工作，和小他16岁的妻子是透过仲介介绍，在去年7月时结婚。婚后，中国籍的高姓女子前后来台2次，待了约60天，家中就损失了快60万。如今以离婚收场，妻子返回中国，短暂的婚姻就此破裂告吹。民视新闻陈崇汉基隆报道。